前安怎？以前怎么样？以前都看电视哦，免10分钟就困去啊，就开始打呼啊。开始打呼。嘿，啊，即马手术了后啊，精神较好，哦。精神。精神好很多。袂讲坐咧安尼爱困。袂坐咧就爱困。嘿。哦，啊，佫有啥物变化？你手术了偌久啊？是3月初到即马咧，5、6，嘿，5个月有啊。5个月啊。嘿。上大变化是精神。嘿，精神加较好。哦，啊，恁厝诶人有佫感觉你打呼诶声，感觉说？我某特别知。伊安怎讲？伊讲哇差，较早伊拢等我若是，但是我上班啊，伊才去困。即马。上班较困啊，啊，你拢困暝是爱困一时哦。系啊，即马袂啊啦。即马拢困做啊。系啊。哦，拢袂差。差较济。差较济哦。嘿，尤其较早我拢毋敢坐火车。是安怎讲？坐咧，我打呼啊，吵咧隔壁，毋敢坐。毋敢坐啊啦，啊坐起一定会打呼啊。哈，一定诶。啊，即马。啊，都毋敢坐车就对啦。嘿，较早拢若要转去台东拢开车，即马已经坐几落载火车，无问题啊。哦，这差较济。差较济，啊，佫有第三点，啥物种变化？你有啥物足趣味诶代志要甲我讲嘛？啊，拄着你诶人袂认识你，还是安怎？哦，伊会讲，嘿，我敢若有用了会加较瘦啊。瘦偌济？瘦几公斤？以前几公斤？以前上重，迄阵要手术诶是差不多98。98公斤。嘿。啊，即摆咧？即摆迄天顶月初啊，我有去亚东医院回诊，92啦。安尼差几公斤？差6公斤。7公斤。嘿，7公斤。7公斤。哦。差。亚东医院回诊，啊伊安怎讲？因为我有糖尿病，我拢固定去啊看阮迄个主治医师。糖尿病有改善？血糖有降咧。有降哦。平均值哪样呢？啊，你代谢好开啊。是哦。胰岛素的细胞活化。哦。胰岛素袂缺氧啊，胰岛素的细胞，贝塔细胞袂缺氧啊。哦，啊伊。胰岛素分泌较济啊。尤其我拢固定上暗班嘛。以前差无拢控制安怎？歹控制。嘿。上上下下。较早捌到平均值拢10。200以上。嘿，平均值10，啊，即摆。哦，10，你是讲迄个？伊个血，嘿，啊，即摆降到7.88安尼。7.88。嘿。饭后的血糖呢？饭后，以前哦，就是前嘛，差不多要换200几，差不多180、170安尼。啊，迄阵仔有食药啊，安尼较悬。嘿，啊，即摆我药仔拢医生拢甲我减啊。减偌济？减一半。有。减一半。嘿。哦，啊，医生发现了，问你讲是安尼个减，啊，你安怎甲讲？我之前要来遮开刀有甲讲，我讲我要去手术，伊讲可以啊，可以啊，你。啊，手术了，伊知影手术会互伊降来无？伊知影无？嘿，啊，佮。伊尾后发现无？敢若血压嘛会降。嘿，血压降，你血压降偌济？血压嘛是，之前我互管到，伊病院里面是，嘿，迄哪样呢？破表呢？破表。嘿，我一个上班，上啊人啊头讲我走去亚东医院去挂急诊，200几呢，我哪安尼？啊，医生嘛查无原因啊。即摆有食药啊无？啊，即摆有。有食药啊。嘿，嘛是。即摆我炖牛肉都135、120几、130安尼啊。啊，加咧？加差不多90、80几啊。哦，啊有食药啊无？嘿，食药啊呢。有食药啊，啊，你药量有降？降拢减啊。拢减一半还是减偌济？差不多有减有一半。啊，是原来共迄个医生咧控制。共一个医生啊。哦，啊伊有发现讲，咦，啊这手术会影响，伊知影无？伊是知我有手术安尼尔，伊讲啊，怎么差一下子就差那么多？啊，你有甲讲我无？我就去，就是去打呼的手术啊，来加呢。哦，伊有讲伊。我也讲嘿，你加。哦，安尼好哦，互伊了解讲即个重要性。伊是甲我讲安尼，我讲啊，迄个苏医师是甲我讲，安尼的话，你的新陈代谢会增强。嘿啦，我是安尼甲讲。啊，你有甲讲？嘿嘿嘿。哦，啊伊知影当。伊讲已经，因为我这头尾10，主要变
做总统迄年开始到即摆，我就上记是安尼。古年的代志啊。嘿啊，啊伊拢互伊看。拢互伊看。嘿。哦，啊，所以伊即摆印象有较深啦。嘿，伊安尼。了解医生无济哦。安尼，我毋知影，我咧甲讲啊，怎么差那么多？我毋知。我那在，因为我拢爱3个月爱抽的一届嘛。嘿嘿。你爱佫继续互看，啊，你爱互伊了解讲，这就是安尼。我毋知哦，这感谢苏医师安尼吼，这个，当这手术了，加精神都，我讲精神都差介济啊啦，嘿。哦。啊，面色方面呢？气色方面。就感觉较有精神呢。朋友敢有发现你有啥物无共？嘿，我哇，你来向整个很有精神嘛。哦，你是伫啥物公司？我西点面包公司啊。西点面包，你做迄落？嘿。做面包。嘿。哎，做甲迄杜姑的迄阵啊，以前。迄阵会做甲解困，因为我拢上夜班。哦。啊，就做，即摆我逐工就上到暗时啊12点上班，上到下昼12点嘛袂，我嘛拄早下班尔，精神啊介好个。是啊，你迄落。嘿啊，规暝也无困咧。规暝拢无个精神佫介好。嘿啊，即摆精神嘛介好啊。哦。因为我风台天生理较好啊。哦 ，OK。啊，佫有啥物记性？嘿，记忆力加差介济。以前安怎？以前教我袂记呢，哪安尼？我讲要做偌济拢叫袂入去。嘿。哎呦，手写。即摆安尼精神都介。拢会记。介集中。哦，啊，视力咧，目睭迄个较歹。视力啊。你家己有感觉？嘿，因为我视力我嘛是7月底吧，7月底还才做伙检查，因为我拢爱差不多目睭爱两年爱检查一届。哦。伊是我讲有。以前有啥物？老花。老花哦。嘿嘿。啊，即摆老花都较减去。嘿，即摆因为也是有老花啦，毋过无。度数减去。嘿嘿嘿。啊，有甲你重新配无？配。我也无咧挂目镜。无咧挂嘛？啊，伊迄医生有发现呢。嘿，因为我拢伫亚东，因为这拢眼科的拢差不多2年看一届啦，因为糖尿病。嘿，伊会病变。嘿。所以伊有发讲你有较好。嘿。伊有甲你看因字镜发现的。嘿，伊就用迄个，我嘛毋知啥物，伊拢会检查啦。啊，伊看了讲第一句会甲你讲啥？我啊，为虾米你遮？一般通常这样，我即摆我糖尿病是已经10几年啊嘛。我会愈来愈，嘿，会变成开始会啥物有白内障型的其他的，你讲，伊讲，还没有啊。拢没有去啊。我之前有呢。以前有哦。开刀，伊讲稍微有一点点。白内障。嘿，啊我这个。白内障。我这个叫讲你再帮我看看有没有。有没有？讲无咧。啊，你有甲讲你？嘿啊，我知。嘿。你有甲讲啦吼。嘿，伊讲。哦。我讲哪会？可是我前一撮检伊讲有一点点啊，讲没有关系的，跟我讲没有关系。我啊，即个你有确定？有确定无？伊讲无，伊就讲无去。有啊，伊就摕，伊毋知影检查我毋知啦，反正就是。另外你甲我讲吼，这会当报哦，互你去写论文。安尼啊，即个。你毋知影。无了解呢。油肝、脂肪肝。脂肪肝还袂检查到，我无。检查较验出较好讲。安尼哦。吼。好啊，后尾。这做啊，你迄个胆固醇。我拢降。胆固醇本来偌济降偌济？我毋知偌济，因为我若检摆去拢已经报告出来，我电脑内底拢红的。拢红的。红色，啊，即个就红色无啊。红色无去啊。以前讲怎么胆固醇也没有？我毋知，因为你吃什么无啊？啊，我就是正常的，我顶多我早餐我只有吃那个什么，迄个爱滋味迄个燕麦啊，我有食迄尔，其他都完全没有改变啊。好，你另外吼，去甲你手术前的数据拢 copy 互我者。好啊，好啊。啊，即摆尾仔即个检查的结果拢叫伊 copy 出来。好啊，好啊。互我参考一下，啊，你安尼当救助一个人，因为我有数据会当甲病人，互病人。安尼啊。好，谢谢。啊，互医生了解讲即个氧气的重要，这大部分医生无了解，因嘛毋知讲有即个手术。我毋知讲这个手术了就，我毋是拢电视咧看哩，啊，即摆伫咧看电视。
较早只坐咧免10分钟啦，嗯，就叫电视看的啊，咱免看电视啊。啊，我讲我知影啊，记行伫做啥啊？伊讲，可是你已经在打呼了。在打呼了，哦，有吗？伊讲有。有啦，哦，啊，咱就是毋知影。安困去家己伫编剧啦，啊，知影就讲，毋是电视还伫做咧。哦，伊讲你已经伫打呼啊啦。哦，啊，即个变数去变数，永暗时啊你困，爱叫醒开，醒开去变数，走变数，袂啦，伊照到天明，嘿，袂讲走变数，无咧。啊，你以前呢，以前会走几抓，有当时啊2抓啦。走2抓，嘿啊，哪会安尼？会打扰嘛，啊会精神的，以前敢袂安尼。哦，以前哦，睡眠品质吼，若讲困哦，正经有够歹的啦。哦，困的就是乌白梦啦，哦，困袂去啦。困袂去，翻来覆去，嘿，啊，即摆倒咧真正真正是在睡觉，哦，伊照到。困去。啊，拢困几点钟？以前困几点钟困袂饱，啊，即摆困几点钟？即摆哦，我即摆困5点钟就好啊，免， 4点外钟，嘿，3、4点钟我就有够，我一工就有够，都一几就有够啊，嘿免午睡，免。免午睡。免啊，以前呢？以前哦，我若下班转就困，啊，就困袂去啊，哦，共款伫眠梦啊，倒伫眠床倒啊。嘿啊，啊，我倒几点钟？8点钟。反正就用的时间就倒去困啦，哦。啊，困就是困袂去，才有乌白梦啊，哦，坐咧较好啦吼。嘿啊加点仔，困，电脑坐咧啊，搁困，加点仔困。迄毋知是安怎，我嘛毋知坐影。咧倒咧都卡掉咧。坐咧较咧卡哦，掉。安尼哦，啊，真正即摆困是真正是伫困，深层，人咧讲深层睡。睡眠应该是安尼，因为完全困去啦。以前拢浅眠，浅眠。较早介乌梦、乌白梦，哦。即摆这啊，这面的迄个毛细孔有较油，面皮较紧。面皮哦，我这面这样。较早肥肥我知影。好，OK，好。谢谢苏医师啊。哎，对。